准备要跨年了，信义区周边美食餐厅呢，看准这庞大人潮，要延长他们的营业时间。比方说，有美食汉堡业者呢，要延长到凌晨三点。同时，您看看这样的画面，寄出了15公分、6层肉排的巨型汉堡，就是为了跟101的烟火呢一较高下。另外呢，讲到韩式的烧肉店呢，可以一边看烟火，一边吃烤肉，座位被订光。跨年晚会呢，周边超商动员了10倍人力，备货量超过50%，全力抢攻商机。汉堡排手中翻滚，打到匀称扎实，放上煎台，吱吱作响，接着盖锅，逼出诱人肉香。抹上奶油，放入烤箱，表皮烤到金色焦脆，涂上特制焦糖洋葱，让面包体更有味道。不让101烟火一枝独秀，一块肉排不够看。美食餐厅寄出15公分跨年限定巨汉堡，6层肉排叠好叠满，一较高下。跨年特别推出就是。其实像是101啦，就是我们把这个汉堡叠起来，以这道料理的话，它旁边的话是薯条配上松露酱，然后经典堡牛肉、猪肉、鸡肉，然后我们是各2片，然后叠起来，然后再淋上我们牛奶70酱，延长到凌晨3点才休息，要让肉肉控在2024第一天心满意足。跨年夜美食路跑，美式吃不过瘾，还有这道。粉嫩板腱油花均匀分布，香木炭火上排排站，大火一窜，肉汁立刻喷发。位在市府广场旁的韩式烧肉店，跨年夜延长到凌晨1点，让你大口吃肉，边看101烟火。跨年那一天，因为来看烟火的人多，所以其实人潮都蛮多的。我们窗边其实是可以看到101的烟火，所以每年都会有在跨年的时段特别指定窗边，想要边吃肉边看烟火的客人。新一区周边店家开始备战，而跨年夜当天百货营业时间原百微风延长半小时到晚间10点 ，ATT 否放到凌晨2点，统一时代百货和星光三月则是维持不变。而超商四雄跨年活动周边店铺也动员10倍人力，备货超过50%，像是雨具、暖暖包、茶叶蛋、咖啡热饮，通通窜本本。2023倒数计时，就等跨年夜这天吃饱喝足，迎向2024。记者卢渊如、吴永安台北采访报道。